冷焊机焊接不锈钢演示，工件厚度2.5，焊道长度30。我们用的是手动的点焊，脉冲电流20，脉冲时间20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焊接效果。焊点白亮，外观美观，所以呢，冷焊机对于这个小工件的精密焊有非常大的优势。刷到这个视频的老铁们，动动你们发财的小手，点亮一下小红心，谢谢。